这边出来稍微有一点点荒凉。拐过来就是这样子了。这边其实是新宿和新大久保的交界的一个地方。然后我们随便拐进了一个胡同，想看看胡同里面有没有好吃的。果然街里有好多这样子的小店，看起来好吃呀。看，我发现了一家好吃的雪冰，今天就不吃了，今天要先吃饭，改天再来，拜拜。还藏着一个服装店，感觉这家好地道的样子，我就是这家吧。有这种猪脚，还有烤肉、参鸡汤、年糕，哇，口水要流出来了。辣猪蹄的配菜上来了，感觉离我辣猪蹄上桌已经不远了。先来一口海鲜饼吧。吃光光了，吃光光了，连菜叶子都吃光光了。然后我们就到了新大久保。新大久保是一个韩国城，全部都是韩国的化妆品，还有韩国的饭店、美食店。出现一只大蜗牛，我发现了我的目标，就是这个奥利奥的冰淇淋。我已经到啦。还买了一个二手的